说装的这个，挺技巧啊。换人4个人就完了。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要去广西，这会儿收拾行李出发，去参加一个头条的官方活动。我出门不爱带行李，就带了几件衣服、一个电脑、一个相机。这会儿出发了。坐吧我。从我们家到机场就是半小时的车程，非常的近。现在我的2个好朋友陪我去广西。现在已经到陇南机场了。我们这里的机场非常小，才通航几个月时间，现在只能飞国内的几个城市。Hello， 嗨。年轻人坐哪里啊？去广西，去吗？你还多少钱飞机啊？今天是我人生中第一次拍外出的 vlog， 有一点不好意思，外面人太多了，都在看我。我们坐的飞机是从陇南飞到西安，然后再转机到广西。我们这里没有直达到广西的飞机。现在要登机了。下午好。4号。Hello。一定要先带好自己的护照，再去帮助邻座儿童。这个采访你几次坐飞机咋来着？我拥挤了我娘家。陇南离西安太近了，刚起飞就要下降了。手机等所有电子设备处于飞行模式，直到飞机完全停稳。谢谢。那么这里是拜拜。现在已经到咸阳机场了，天已经快黑了。之后我们要坐下一班飞机去南宁。几点班飞机了？11点。这里就是西安国际机场，这里比我们陇南机场大好多。我们到南宁的飞机票是23点20分的，这会儿才8点20，还要3个多小时。我们先吃一点，等一会儿。这会儿已经10点多了，还有不到1小时就可以登机了。还能看几十分钟的法国和阿根廷的大战。退出。现在已经到广西了，也没有感觉说很冷。这会儿已经凌晨2点了，刚才在飞机上都睡着了，赶快去找一个住的地方。明天见。